嗨，今天我们来槟城玩玩。OK， 来，我们已经到了我们3天2晚的一个住宿点。这房子呢，它这边就是一个大门，你看，这边就是大门，大门进来它就是有一个垃圾桶，然后我们把鞋拖到这边，然后这边是一个大厅。我们先进去参观主人房，主人房这边就是一间厕所，看起来蛮大间的哈。厕所出来，这就是房间。这边是窗户，这边是客厅，来，这边可以看得到那个桥，然后很高，还有马路。这边就有一个厕所，就是公共厕所。我在这里。然后这个在一个比较大的房间，双人床的房间。OK。这边看外面比较漂亮。然后这边在一个小房，小房也有窗口，小房有窗但是这个小窗没有对外。今天我们来槟城玩玩，今天的天气还蛮好，可是相当热啊。我们来到这项，感觉有一点肚子饿啊，就来吃一点这项的道地的美食啊。吃一口哎！哇，超甜的！不好喝啊，太好喝了，太香了，很香。槟城的刨冰，好喝。什么感觉？我觉得这咖啡啊，就是跟怡宝的不太一样，有点中药味的感觉，好像青草茶。对的，很好。小时候味道。
到了，到了啊！几点了？10点来了嘛？你又开了张耶？我钱不够用嘛，开业钱又他们钱多了嘛，不同样嘛，钱不够用啊，钱不够用，勤劳啊！啊，我们。快叫你要喝热咖啡对不对？你要喝